入行超过60年的资深演员夏萍在8月5日安详离世，享年81岁。丧礼将会定在8月19日在万国殡仪馆设灵，20日早上出殡。夏萍的契仔林家栋就话，夏萍生前曾经严重中风，仲患有糖尿病和高血压，而契妈走的时候都非常安详，自己都有陪对方走最后一程。至于身后事方面，将会由夏萍的仔女和孙去安排，家栋亦会从旁协助。不少圈中艺人，好像薛家燕、胡枫等等，对夏萍的离开都感到好可惜啊。